今天来跟大家介绍。对，今天来淘吧，我想了好久、哦。给你。啊，因为有鲑鱼蛋。要试试看这个。牛肉。番茄。我让你吃番茄。这看起来好像很好吃。这是番茄。嗯。你加点。对，我就加点。我有看到熏鲑鱼，看起来很好。你哪看到蛋蛋？没有。嗯。哇，他居然把我手推开，他要赶快吃。他叫你不要吵他。他安心的拍手。好，谢谢。妈妈，他不是最后才会来吗？嗯，我叫他先帮我来。对啊，不然那个怕 Yuna 口渴，你也会口渴，对不对？来，两只手。一来就已经。虽然是为了好看，为什么他们每次都不把虾尾给拿掉？试试看，你是有酱吗？你是有酱吗？有酱。试试看，蛮特别，它里面酸，腌鲑鱼它还放酸黄瓜。啊？没有。是春卷皮耶。对啊。你这怎么叫？我也不知道，我还没吃。用直接喝的啦，是放旁边。那个叫薄荷。薄荷，薄荷后香香的。对。薄荷，我薄荷在哪边？我有看过哟。奶妈妈用那个，用姐姐那个薄荷。好，谢谢。那个小龟了。谢谢，再次黄金猪肉泡菜沙拉，好啊，谢谢，请慢用哦，谢谢。妈妈，我是要把它转起来。啊？对啊。妈妈，好，我私房菜。等一下，妈妈。再等一下，妈妈，你会用那小汤匙可以吗？没有，用小杯就好。拿来，吃下来。哦，小杯子来。妈妈，那个放我这边可以吗？可以。好。来，吃吧。我就一点。哇，来吃一下他们的私房菜。来。再喝这个之后还有这个汤匙啊。对啊。你要什么？你要超级小汤匙。然后你要是什么？美味极了。耶、嗯！它就是泡菜吗？黄金泡菜吗？嗯，有黄金泡菜。嗯，是。嗯，这我觉得烧肉蛮香的。嗯。又拿不见了。它是黄金泡菜，上面铺那个烧肉。还用做着吃。哦。调味还不错。又来跑到我这儿。我觉得蒜片好香哦。自己在家里怎么用出这种蒜片？可以啊。哦，还蛮香的。嗯。不用。不要用，直接喝就好了。那不是用它？不是，不是，它是给你搅拌的。啊。吵死人了。嗯。还要抓个。蛮香的，它是干贝海鲜茶碗蒸。有这么多，我要看一下。这小朋友一定会很爱啊。238，先吃它。妈妈，它是说288人。238，对，没错。嗯，它比较它的味道就是蛮清淡，我觉得蛮适合小朋友。我觉得这茶碗蒸不错吃。
应该都是海鲜，不过海鲜在里面。来那来，这个啦。啊，我喜欢，我喜欢，哥哥喜欢，哥哥喜欢。我觉得他很棒，就是准备了这个画作给小朋友。哦，对啊，他才准备这个画画的。好啊，来。先吃好，想吃吧，妈，你想吃吗？小心哦，就是他先准备了画画的小东西给小朋友，就让小朋友比较不会无聊。妈妈想吃吗？想吃吗？不用，他不吃，你先吃。爸爸，嗯，然后让无双比较安，让 Yuna 比较安静一点。我再把它粘上去、哦。小心撞到那个茶碗上。我不会的时候什么？给妹妹嘛。这个吧，妹妹，这里还开一个，来给你。龙龙，龙龙，我刚吃，也有带的。哇，我觉得就是，我觉得这家啊跟，你要跟上次那间没有，上次牛排那间叫什么？它价位其实呢，这间会比较高，就是贵100块左右。七体，嗯，像这种吃七体，然后这次是吃陶板，我觉得它是贵100块左右。爸爸，但是我觉得，爸爸对啊，但是我觉得它的东西啊，就是有差。然后再加上可能是今天是平日，人比较少一点点，就是感觉这边还蛮舒服的，因为我们是到永和这边吃。因为我们上次我是在台北市吃，然后是假日，哦、是假日吃，而且那天假日很多人生日，嗯，我看到好多人在吹生日蛋糕，或者是干嘛，蛮好吃的。对啊，我觉得他招待真的很不错。你知道招待最怕什么？最怕什么？最怕招待一个不好吃的东西。然后呢，你不吃完也不对。对。然后他们就是一样有准备儿童餐给小朋友，就是像阿 U 跟 Yuna 的，因为阿 U 已经6岁了，那他真的是吃不下一个餐。那我觉得他就还蛮好，就是有附这儿童餐给小朋友，像他就附这个黑松露浓汤，然后配一个餐包，嗯、还有苹果。餐包可以无限续哦。对啊，我觉得就还不错。我们这有加这个的。有加和不加。我拿这换了一碗清不一样的汤给阿U喝。那我觉得永和这边的这间。它整体的用餐环境都不错。嗯，就我觉得它的空间距离啦，它桌子跟桌子其实有蛮大的距离、嗯，不会觉得很密集，不会觉得好像在跟隔壁桌一起吃饭。妹妹要不要？妹妹，汤，好棒！还有你最爱的那个蟹肉，哦，蟹肉棒哦，对，蟹肉棒。